你身上有三处上好的风水，千万别磕坏。古人云，一命二运三风水，正所谓命由天造，运随心转，好运都是自己修出来的。第一，养一张善言的嘴，你越会说话，别人就会越快乐，别人越会快乐，就越会喜欢你，别人越喜欢你，你得到的帮助就会越多。第二，养一张和善的脸，你有什么脸色，你就会遇到什么样的人。内心真诚善良的人，脸上一定是温厚的，无论做生意还是为人处事，都会受大家的欢迎。第三，养一颗善良的心，心存善念，偏必诱之，你的善良总会在不经意之间帮你度过